賀嫂嫂。二弟，你快入嚟啦！謝嫂嫂。嫂嫂，我呢度有8米1斗問銀2兩，請嫂嫂收下。咦，二弟教書收入微薄，為嫂又怎可收受嘅呢？長嫂為母，此乃是勞，分所應為㗎。如此多謝二弟。係呢，二弟，你哥哥上京赴考，只得未見歸來。二弟，你為嫂打探消息。嫂嫂啊，想我大哥志大才高，必有出頭之日。待小弟上京打探京報消息，再回來告知嫂嫂。有勞二弟了。嫂嫂告辭。二弟啊，你等等。有勞嫂嫂。路上小心啊！